今天聊一個非常浪漫的話題——仙凡之戀。中國神話裡有一大類故事，都是天上的仙女下凡，嫁給或者臨時結合人間凡人。董永遇織女，劉辰阮趙遇仙女，趙旭與青銅君。這些故事橫跨魏晉到唐宋，模式高度一致。而且這些故事背後隱藏着一套完整的仙凡關係學。仙女為什麼下凡？為什麼一定要走？為什麼凡人留不住？這些問題在每個故事裡都有回答，而且回答驚人的一致。先說最古老的範本《董永遇仙》，這個故事出自《搜神記》。原文是這樣的：漢董永，千城人，少偏孤，與父居，4立田畝，鹿車載自隨。父亡，無以葬，乃自賣為奴，以供喪事。董永的核心品質就是孝，賣身葬父。然後道逢一婦人，曰：願為子妻，遂與之俱。這個婦人就是織女。織女幫董永家織布，10天織了100匹。然後女出門，謂永曰：我天之織女也，元君至孝，天帝令我助君償債耳。語畢，凌空而去，不知所在。注意這個邏輯鏈，孝感動天帝，天帝派織女下凡完成任務，凌空而去。這裡沒有愛情，只有天命。織女是工具人，董永是被幫助者。同一本書裡還有另一個類型，毛衣女。豫章新玉縣男子，見田中有6、7女，皆衣毛衣，不知是鳥。僕婦往得其一女所解毛衣，取藏之。男人偷了仙女的衣服，仙女飛不走，只好嫁給他，生了3個孩子。後來仙女找到衣服，立刻飛走了。這就是著名的羽衣仙女母題，全世界有上千個版本。核心結構：偷衣、娶妻、生子、找衣、飛去。最早的仙凡之戀不是自由戀愛，而是強迫占有。但到了幽冥錄的劉辰阮趙故事，仙凡之戀變得完全不一樣了。這個故事非常精妙。劉辰和阮趙進天台山採藥，迷路了。13天糧食吃完，差點餓死，吃了山上的桃子才活過來。然後順着溪流走，看到溪裡有胡麻飯飄出來，說明附近有人家。然後溪邊有2女子，資質妙絕，見2人持杯出，便笑曰：劉阮2郎，桌相所施留杯來。仙女認識他們，他們不認識仙女，如似有舊，暗示前世有緣。仙女問：來何晚邪？然後邀請他們回家吃飯喝酒。一群女子拿着桃子來說：賀汝婿來。他們是來祝賀找到了丈夫的。10天後，劉阮想走，仙女說了一句特別關鍵的話：君以來世，夙福所牽，何復欲還邪？你來到這裡，不是因為你的選擇，而是前世的福分牽引了你。夙福所牽這4個字是理解仙凡之戀的鑰匙。仙女下凡不是隨機的，是命中注定的緣分。他們留了半年，氣候草木是春時，百鳥啼鳴，更懷悲思，求歸甚苦。仙女放他們走了，結果出來一看，親舊零落，一屋改易，無復相識，問訊得妻世孫。山中半年，世上已過7代。這是仙凡之戀最殘酷的代價，時間不對等，仙女不變，凡人已老。你失去的不是一個人，而是整個時代。太平廣記女仙卷裡還有2個故事特別精彩，一個是姚氏3子，3個年輕人在山裡讀書，遇到一位夫人，夫人把3個仙女嫁給他們。夫人給了他們一個條件，但100日不褻於人，令君長生度世，位極人臣。100天內不能告訴任何人，還專門請了孔子和周尚父來教他們文武之學。結果姚生把兒子叫回來，鞭打逼問。兒子們說了：儒者驚嘆，吾見織女、戊女、戌女星皆無光，是3女星降下人間，將福3子。今謝天機，3子免禍幸矣。謝天機等於失去一切。仙女給他們喝了湯，他們變回了原來的蠢笨模樣，昏頑如舊，一無所知。仙凡之戀的饋贈，一旦切斷，連記憶都不留。另一個是趙旭和青銅君的故事。趙旭是修道之人，
獨居。青銅君夜夜來訪，給他治天樂真善，教他長生隱訣。青銅君下凡的理由特別有意思。他說：“吾天上的青銅，久居清淨，幽懷祖曠，位居末品，時有是念，地罰我人間，隨所感配。他在天界動了凡心，天帝罰他到人間婚配。”下凡既是懲罰，也是慾望的釋放。仙凡戀不是浪漫，是懲罰。後來趙旭的奴僕偷了仙女的琉璃珠去賣，事情敗露，青銅君來訣別，趙旭執手悲梗。女曰：“悲自何來？”旭曰：“在心所牽耳。”女曰：“身為心牽，軌道至矣。”身為心牽，軌道至矣。這句話太冷酷了。在仙人的邏輯裡，動情等於墮落，執着等於毀滅。從這些故事可以提取出一套完整的規則。仙女下凡的理由有4種：因孝下凡，因罰下凡，因福下凡，因偷衣被迫。沒有一種是因為愛情。分離的觸發也有4種：任務完成、洩露天機、奴僕泄密、思歸心切。結局全是不知所在，永不再見。說到牛郎織女，它不是一開始就有的樣子。秦簡日書已有記載：牽牛以取織女，不果，三棄。最早是婚姻失敗的故事。漢代變成了天地之孫的故事，兩人婚後貪圖逸樂，荒廢工作，天帝怒而分隔。到了魏晉，《搜神記》把董永和織女聯繫在一起。再到宋代以後，毛衣女的偷衣情節被嫁接進來，最後加上鵲橋相會，才形成了今天流行的版本。秦觀那首詞把這個故事升華了：兩情若是久長時，又豈在朝朝暮暮。你看，從最早的公務下凡到後來的愛情悲劇，仙凡戀的主題從天命變成了人情，這個演變本身就是一個值得探討的文化現象。還有一個全球性的現象，羽衣仙女母題在全世界有上千個版本，從印度到北歐到美洲原住民。但中國版本的特點是，仙女飞走了，留下了孩子，仙凡之間的血脈沒有斷。在所有這些故事裡，仙女都是主動的一方。織女主動說願為子妻，青銅君主動夜訪，劉阮遇到的仙女主動說賀汝續來。凡人永遠是被動的，被選擇的，這跟人間婚姻模式完全相反。最後留一個問題：仙凡之戀為什麼注定是悲劇？不是因為愛情不夠深，而是因為仙凡之間存在一條不可逾越的界限，時間的界限，信息的界限，存在的界限。仙女說身為心牽，軌道至矣。動情就是墮落，這對凡人來說是最殘酷的判詞。